想不到當初我們也討厭吃苦瓜，今天竟吃得出那睿智越來越記掛。開始是捱一些苦，栽種絕處的花，行得艱辛的引路，甜蜜不知太過。青春的快餐只要求快，不理哪一家。哪有玩味的空檔來欣賞細緻淡雅？到大悟大徹將苦澀的昇華，等消化學沏茶，自共你覺得苦也不太差。我 key 詞太高，你當我是浮誇吧？誇張只因我很怕。似木頭似石頭的話，得到注意嗎？然後忘記歌詞。是不是廣東話格格是夾夾啊 ？What is 夾夾？哦，格格。哦，sorry， 格格，我愛你啊，格格，好，我都愛你啊，中意你啊，我都好中意你啊。慘了，我不可以去香港發展，我的廣東話講成這樣。